这位爷，您点的东西到了，我们先生何曾点的东西啊？啊，是刚刚那位爷帮您点的。哎，请你小心。 你去钱塘等燕翎，人到了以后带到后门来，酒楼人多眼杂，别在这番生枝。是。别动，否则我杀了他。 宁儿姑娘，你认识谢威？此人八成是冲着谢威来的亡命之徒，我可不能牵扯进去。要想活得性命，便拿自己来换。我携你出城岂不更好？否则，我现在就杀了他。您是你，我能否换个条件？他是朝廷命官，他怎么会为了我？少废话！我数十个数，如果你还没考虑清楚的话，不必数了，请阁下送他过来。 我来听。他竟愿意救我，不可能！谢威绝不是心有恻隐之人，更不可能任由这逆党逃脱，一定还有后招。糟了，谢威这厮果然不顾我性命，他不会还想一时二鸟杀我灭口吧？不管了，胆大包天。 都要死了，还惦记无用之物，你这样的人就不配活着。